你是你，我是我，我又不是你的所有物，我们什么关系都没有，我要你管干嘛？因为我不是你这样的人，我没有办法这么轻易爱上一个人，更别提忘掉。 收起你的少爷脾气，我没工夫陪你呢。我知道我这样做不对，但我真的看到你和别的男人在一起，我就很想揍他。现在想一想，第一次见你的时候，我应该也看起来很凶吧。 一直以来我都很后悔，要是那时候我能对你笑，就好。你是我见过最爱哭也最爱笑的女生，你笑了说的每一句话，我都记得一清二楚。 你知道吗？你总是很容易轻易的喜欢上什么，就投入全部的感情。我真的很怕你已经喜欢上别人。 至少告诉我，你听那首歌吗？你还恨我吗？我听了，我也从来都没有恨过你。 爱你已经够辛苦的了，我干嘛要恨你？啊，我为什么要把鞋放在茶几上啊？因为之前无论把它放到哪里，你都会把它贴到中间，然后把我绊倒。放在茶几上最保险了。嗯。 我有这么坏吗？不止呢，有一次，你忘记把烧开的开水壶放回原位，不是放在灶台边上，然后我就被烫伤了。啊，是吗？我不记得了。不记得就别记得了吧。 怎么看好像更长了？为什么你的睫毛这么密呀？你可不可以就下来几根，然后放在我的眼睛上？你要就都拿去吧。嗯，你笑了。不许笑，这样很危险的。以后都只准对我一个人笑。 你一个人出去的时候也不许笑，外面那些女生很危险的。苏念晴，你只属于我一个人，好不好？我一直都属于你一个人啊。你骗人。从来就没骗过你。你出现的那一刻起，我就只有你一个人了。 你说，你是我的。你是我的。不对，你说反了。看来你很清醒嘛。
那我就不客气了。你还没有说呢。我是你的。苏念琴是桑无烟的，永永远远都是。无烟。iQiyi, strange name, amazing shows.